你好。平时还想说撞一下运气，看看你在不在了。哦，这样子啊？怎么了这个表？因为这个表呢，之前拿过给修表师傅看一下，他说1对1修好了要8800，或者说你这里可以帮我看到的话，我就不用去拿去劳服让你再看了。对，因为它8800修好，就有点异响，我又没有摔过，为什么这么贵呢？对吧？我虽然表也贵，但是不可能修一下要8800吧。这么看的话呢，表真假是没有疑问的，就是有一个异响的问题。如果说是这种情况下的话呢，你要把这个后盖打开看一下机芯的情况，你这个表能不能开后盖？没问题了，之前那个师傅都拆开来看过了。那我就帮你拆开看一下咯。你等我一下啊，我拿个工具过来，把这个卸开来再帮你弄啊。这边的话呢，就跟你说一下哈，现在呢，我们机芯是已经打开来的了。这个手表它为什么会发生异响呢？我们看一下哈，这一个的话呢，它是自动陀来的，那它可以左右这样子晃动的，对不对？自动陀下面的话呢，它是一个夹板，然后的话呢，中间这一个呢是自动陀的一个中轴，是你这个中轴松了，你看一下。这里这样子按它是不是很松？所以说它在转动的时候呢，会与你这个夹板这里发生摩擦，就导致了有声响的声音了，就你所说的那个异响了。还有一个情况的话呢，就是你机芯这里看到没有，这个陀钉掉了，就它本身松掉的情况下呢，你这个自动陀这样子转动，刚好与你这个螺丝这里是发生了摩擦，然后呢，螺丝呢又跟你这个夹板这里发生了摩擦，你看一下这个位置也是有磕伤的。它从这边转过去的话呢，也是跟你这个陀钉这里重合，也是导致这里磕伤的。无论它怎么转都是磕伤。但现在的话呢，这个陀钉是不见了，那就是掉到了这个机芯里面，一定要把这个陀钉重新找出来。这种情况下的话呢，这个表是一定要做保养的，保养再加上更换陀钉，还有一个你这里磕伤的话呢，要做个电镀，这里加起来的费用呢，可能就是2000块钱这样子吧。对啊，像这个的话呢，哪里费用要那么高？8000多块、1万块钱了，不用那么高的。他可能是看到你带个劳力士，他不报这么高的价给你哦，他都可能觉得对不起你吧。那你们这里是不是可以处理啊？如果可以处理的话，你们这里帮我处理就可以了。可以啊，没问题啊。如果说你想在我这边处理的话，你就把手表留下来咯，好吧？没问题。